够了，白主任在这里告诉大家，到医院看病啥也没干就花了上万，一定要提高警惕。其实做这四项基本检查就可以了。一、五德灯检查可以看到隐性的白斑，普通的五德灯大概就是一个西瓜的价格。二、血液的检查，看看哪些微量元素比较低，也就是一袋面的价格。三、微循环检查，看看运输营养的路是不是被堵住了，大概是一件长袖的钱。四、皮肤 CT 检查，看你的黑色素细胞还有多少，也就是一桶油钱。我这里给大家总结了一份详细的白癜风检查注意事项，让你少花冤枉钱，有需要的可以